We all live in a digital world. We all need it to be open and safe. We all want to trust. And to be trusted. We all despise control. And desire freedom. We are all united. Good morning, dzień dobry. Welcome, everyone. Thank you for joining us at the main session. 女士们、先生们，大家好。现在我们开始这个电子合作的落实。我们这次的会议是这个东台联盟的那个会议。我们今天要谈这些多方的电子方面的合作方式。现在我们要首先请这些东台联盟的代表描述他们的工作，而且他们也要解释他们的工作的结果如何能够被落实起来。在第二部分，我们要讨论这个东台联盟他们如何能够帮我们以更宽的方式进行电子合作。今天跟我们在一起有一些非常著名的贵宾，其中包括这个联合国经济和社会委员会，还有 MIG 集团的代表，还有这个联合国技术大使的代表。所以如果我们谈这个东台联盟，那总共有17个这样的单位，所以我们这个数字是比较多。我希望今天我们能够更详细的考虑他们的一些工作的情况。第一个部分是45分钟，在这个第一部分，我们想强调这些东台联盟的工作在 IGF 平台上是非常重要的。但是如果我们谈这个互联网治理的全景，那他们也是非常重要的。那现在我们都要记得，我们全球面临着非常多挑战，不管是疫情还是气候变化，这些都是非常热的话题。所以在讨论这些重要的题目的同时，我们也必须要一致考虑人权还有其他的这个数字转型相关的问题。所以在这样的背景下，我们必须要看到这个多方合作的重要性。所以今天我们要讨论这个东台联盟他们如何能够帮我们解决那些电子方面相关的一些问题。首先我们要听Tatiana Drobina 女士，她是线上参加我们的会议。今天我们要大家应该已经知道这点，我们会有线上和线下的参与者。现在Tatiana 女士。所以大家好，非常感谢 Jenny， 我很高兴今天能够参与这次会议，我希望给大家有意思。首先我想说几句关于这些东台联盟的描述。我们今天所有的发言者，他们我请大家控制在3分钟之内。这是一个就是技术方面的意见。所以 Jennifer， 我们今天要谈的这些题目，他们是非常重要的题目，但是同时他们需要多方合作，也是需要东台联盟的合作。所以我们所谈的最重要的题目当中有这个性别的问题和性别平等的问题。所以这个问题是比较重要的。所以现在请一个东台联盟的代表
在这方面做一个介绍。这个也涉及到一个社会不平等，还有什么经济不平等的现象。所以说，我想问我们如何能够让那些电子方面的政策更好地考虑到性别的问题，并保证性别是平等的。And for some reason, I do not see the variety in the Zoom room. Is there anybody from the Dynamic Coalition on Gender who wants to take this question? And if not, perhaps we better shift it to some later time. Dynamic Coalition on Gender, if you.Come online at some point, please do let me know. And then I'm going to move to Dynamic Coalition on Public Access in Libraries. And from your submission, we saw that your Dynamic Coalition works on the cross-cutting area of bridging these social inequalities. And again, especially in the context of global health crisis, by working on what you call meaningful access.So from your perspective, how your work, how your Dynamic Coalition can contribute to solving these inequalities, to bridging this gap in meaningful access? And again, I cannot see the room, unfortunately, and all I can see is only the Zoom room. So is there anybody from Dynamic Coalition on public access in libraries?Who can take this question? Absolutely. Good morning, Tatiana. Good morning, everyone. Thank you for the introduction. It's great to be here. I'm also very pleased to open the discussion. My name is Valencia Drisvenikova, representing the Dynamic Coalition on Public Access in Libraries. Indeed, the key area for us would be meaningful universal connectivity, and our area of expertise is, as you guessed it from the name,internet and ICT access in shared and public community facilities like libraries. So as a starting point, I guess what I could say is a few trends that we have that has guided our recent work that we've observed over the past few months is, of course, the flexibility and innovation in public access provision that we've been seeing.So libraries and similar venues doing anything from access to computers connected to the internet by appointment or Wi-Fi outside of the building or creating access points in outdoor public places, hotspots and dongle loans and other measures that target specifically this issue that there are people who are unfortunately left behind when personal access is not available for one reason or another.And another dimension, speaking to the concept of meaningful inclusion, is the way public access computers and internet have been leveraged to meet community needs and support rebuilding, for example, to support digital skills training or to power access to e-learning and upskilling for job seekers and so on and so on. So seeing this versatility that of this tool at everyone's disposal, basically,what RDC has been focusing on recently is gathering evidence, recommendations, and good practices for maximizing this impact of public access. We've recently released a consolidated report on the role that public access plays in broadband policies, so both what policy mechanisms are available to enable this and examples and lessons learned from rolling out these policy measures in practice on the ground, essentially.And a few days ago, we've actually released a working draft on the impacts of public access. It looks at studies and reports from sort of different regional country contexts, at the way that public access basically makes a difference and what evaluation measures are there to support further data gathering. It's been very interesting for us, of course, to also take stock of this recent evidence.For example, to see what user groups tend to rely more on public access, why use public access when alternatives are there. For example, in some areas, there's been interesting evidence suggesting that there's substantial demand for on-the-spot support from the staff with digital queries, you know, anything from how to find a specific website to how to use a particular e-government service and so on and so on.
I'll stop there to try to keep this short, but we're of course delighted to be here and to have this chance to connect and take stock and to look ahead. Thank you very much, Valencia. Especially thank you for keeping it short. And I must say that in all these years, I'm keeping up with the work of Dynamic Coalition and moderating this session. It's great to see how the Dynamic Coalition of Public Access in Libraries is advancing its work. And we are moving to the next issue, network neutrality. And I saw that Chris Marsden is already in the room, very much willing to speak. And Chris, I have a question to you. You mentioned in your Dynamic Coalition paper, you work on the report about the value of internet openness in times of crisis. So from the perspective of your Dynamic Coalition, what can you do, or what can we all do to secure this value of the open internet in times of crisis? And Chris, the floor is yours. Thank you. My version of Zoom. Oh, good. I do exist. You can actually see me. It would be terribly rude to just have the voice and not the speech. I should say I've actually added to it by actually including in the chat our mini report back. So thank you, Tatiana. I will apologize to everybody. I'm actually teaching 5 past the hour. So I asked to be called early and I won't be able to join for the second half of the session. But with 16 other dynamic coalitions, I'm sure that you'll have plenty to talk. 很高兴，很幸运的是，我们的所有成员都有可能成为这个报告的这个成员。我们的工作主要集中在网络的中立性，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问题，这是一个必须的准备的条件。所有的网络平台在互联网中必须是中立的。 必须是有可能和其他的系统和其他的平台有合作，合作性，这些是必须要保证的。我们也必须要保证各个方面的系统和体系是其他的公司制作的，必须要有互相合作的可能性。这点中立性是非常重要的，这可以使互相。 互相的互动的合作是成为可能，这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我们和 Skype、 Facebook 都有合作，不是所有的合作都是能够互相的融合。那么大家的融合性是非常重要的，我们也是非常重视的。我们在此呢跟。 跟很多的法规机构、监管机构和一些相关人都进行了会谈，我们也得到一个结论，就是我们对这个事情的看法，尤其是互动的方面的中立性，在这一方面需要一个非常清晰的战略，在我们的工作是主要集中在这方面。第二件事情就是。 我们的监管部门，我们协调一下我们，比方说我们值得提的是法国和挪威，在这方面做的非常多的工作，能够保证网络的中立性。大家在场的都知道，有5、6年之前已经开始了，在不同的国家，有一些新的规定、规章制度，必须要保证网络的公开性。 什么是网络的公开性呢？这个呢，可以对每一个国家都有不同的解释，很难在这方面能够执行各个国家的标准。这都是不同的，比方说巴西、墨西哥都和英国都有不同的做法。比方说我是英国人，还有一个事情我也想说，就是在过去的当中，我们有很多的问题都不能够。 Of course, last night there was a major problem, but that was caused by Amazon Web Services going down overnight. So if any of you was, 比方说在波兰的酒店当中，
我也是在上次的非常大的一个问题，我们在这方面和韩国的一些专家合作，他们帮助了我们很多。同时我们在合作当中，比方说 Netflix， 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就是一个网络的中立性。在几年之前我们还不能够几年以前说到这是多么重要的。大家可以知道，在我们的动态联盟是在七年八年之前开始的，我们在2013年开始的，这是在巴黎开始的。那我们已经是第九次合作了。我们不光是在说 Skype、WhatsApp 这些问题，我们又面临着新的问题在我们面前产生。那么这些网络的中立性，比方说我们对待 WhatsApp、Skype 这些网络的态度。这是需要我们能够进入这些机构发表的一些文章和内容。大家都认为这是需要更多的监管。我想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问题，我们还将来还会谈到这些。这就是我想说的这些事情，这些我们的工作。非常感谢 Chris。那祝你的这个课程，祝你这个教这个课程顺利。那最近我在一个报纸看到了一个信息，因为我一直在考虑这个电子的合作。但是我看这个我们报告的时候，我想起了我们还有两个动态联盟的代表，是重要的，但是我不知道他们的代表是否跟我们在一起，因为我现在才记得两个动态联盟就是社会连接的动态联盟和网络中立性的这个动态联盟，他们被连起来。所以我想问这个其中的代表 Jen 是否跟我们在一起。Jen 好像不在，但是那我可以回答这个问题。那实际上这个网络中立相关问题的这个联盟动态，它之前是这个跟负责平台负责人的这个相关问题的这个联盟动态和这个连接动态，所以我如果他不在，我也可以回答这个问题。谢谢 Chris， 但是有可能他过了一会儿要参加我们的会议，所以他来回答。Jennifer， 你是不是跟我们在一起？对，我在。但是我看不到 Jane。所以我觉得过了一会儿，我们还会有一点时间跟 Jane 和其他的动态联盟进行交流。所以现在因为时间有限，我们要继续。所以现在我们要谈气候变化和这个环境的可持续发展。这个是一个非常热的话题，不只是在这次的 IGF 峰会，也是在去年的这个论坛的会议上。那现在我想这个权力和规定的动态联盟的代表是否跟我们在一起。Santos， 他好像在。那这个你代表的动态联盟，我们知道他从事非常多相关
人权的一些问题，就是在这个数字环境的相关方面。那我们看到了今年你们的这个动态联盟，它是主要从事就是让这个网络治理变成为更绿色。那你是否能给我们解释一下这具体是什么意思？山岛是你在不在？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们听不到他，那有可能他不在。那有没有其他这个动态联盟的代表？大家好。我没有准备今天发言，但是我也可以简单的介绍我们这个动态联盟的工作，就是主要是这个环境的可持续发展相关的事项。在我们的工作当中，我们最基本的一个文件就是人权的章程，所以这个第四条，它是就是发展权利，就是跟可持续发展环境可持续发展密切相关。几年前我们发现这个问题是一个比较重要的问题，但是在我们 IGF 的这个日程当中它还没有存在，它还没有出来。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2018年的 IGF 峰会上我们就决定把这个东西进入我们的日程。所以这样子这个环境的可持续发展相关的题目就进入了我们的我们所讨论的这些事项范围。2019年我们举办了一个比较大关于气候变化的讨论会。从那个时候起，我们跟很多合作伙伴进行密切的合作，其中有 EuroDig 的这个组织。今年我们已经在一起举办2次的讨论会，所以这次的 IGF 我们在继续这方面的交流。今天下午我们也会讨论一些人工智能对人权有什么样的影响的那些事项。我们觉得这些事项是非常重要的，而且我们必须要多研究这些事情，因为目前青年他们非常对这些事情感兴趣。所以我们非常高兴这次这个 IGF 峰会在他的日程当中也包括了这些至关重要的这些至关重要的信息。除了这个 IGF 之外，我们也在其他的地方层次也组织很多活动，所以这个 IGF 的讨论会之间，我们也在其他时间也做主办这样的活动。所以如果我们谈如何让这个网络治理变成一个更绿色的一个东西，那就是我们在这个范围，我们必须要一起考虑如何能够更绿色治理这个网络，而且我们如何能够保证那些新的技术在这个
生态环境方面也是有这个可持续发展的特征。谢谢，我很高兴你们的工作过得那么好，而且你们跟EuroDIG的合作也过得好，所以我很高兴你们跟一些国内的组织也进行密切的合作，这是非常重要的事情，因为这样子能看到在 IGF 之外 的什么活动也工作也在进行。所以今天 和明天也会有一些关于环境可持续发展事项的一些会议。现在有没有其他的人想在这个范围说几句话？那如果有什么人想在这里发表自己的意见，我们也可以听取你们的意见。现在大家能听到我？是，可以。非常感谢允许我说话。我想提到一件事。我觉得如果我们想谈这个数字合作，那这个之前我们必须要界定好网络的一些特征。什么这个好网络是什么样的东西？好的电子空间是什么样的东西？我们想要共同摸索什么样的网络空间？那我们是否想讲究这个不断的发展，还是我们想要发展那个跟生态环境有好处的这个网络？我们是否要发展这个稳定的网络，或者我们想要发展那个对罪犯有好处的这个网络？这所有的问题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们在开始这个电子合作相关的对话之前，我们必须要界定好网络到底是什么东西。所以不管我们想发展贸易、经济、社会，我们都必须要考虑这些问题，因为现在我们可以说在网络是有非常多就是武器的一个地方，就是也是一个不安全的地方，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更讲究网络安全和平安的这个事项，而且这个工作应该由联合国执行。我希望这样的倡议会在 IGF 的一些结论报告包括在内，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基本的一个问题，我们必须要界定什么是好网络。非常感谢，非常感谢。我也想关于互联网的定义也是非常重要的，尤其是在动态联盟当中，我们会提到第二板块，我们也会谈到这些。下面我想把话权给 Jennifer， 如果我没有错的话，现在已经Yasmin 可以跟我们网络发言了。关于网络的责任 ，Jennifer， 现在你可以发言。在此时，我们要说的是新的监管和法令，是关于网络的数据、网络的内容和网络使用的数据和使用者的保护，这些非常广泛的一个范围是我们探讨的目的。这些，那么这动态联盟，我们说的就是这些内容。亚斯米现在在 Zoom 已经可以跟我们联网。下面请他发言。有关于
有关于我们的一些内容的话，是在新冠十九，我们特别关心这些动态联盟是如何能够使得互联网的内容可以符合人权、透明和公开。亚斯敏，现在请你发表。我很高兴和大家在一起，我也很高兴能代表我们的动态联盟。我们的工作是关注于不同的方面，其中也包括一些法律法规。我们尽量的让大家能够互相这个接触，比方说这私营企业还有政策的制定者，让他们能够在各个层面互相努力，提出不同的我们的想法建议，有关网络的公开能够符合人权，最好的工作方式和有效的工作解决方案。在今年，在这次峰会上，我们会分享一些我们有可能是明天有一些新的发言人会给一些新的关于政策方面的一些政策规定。我们的努力是集中在传播广泛的新的文件和制定的一些规章制度，在全球范围内实施。我们希望这些好的操作方法是和人权符合的，这对我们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议题。我们多年一直都在执行这些我们的意见。我可能说的有点乱，但是现在还有点非常早，现在早上6点钟我在巴西和大家连线，所以可能说的有点不是条理很清晰。非常感谢，对我们来说这是我们也很理解，非常感谢您的投入，您的努力。我非常感谢所有的动态联盟和我们的联盟，在这个这么早的时候在巴西跟我们联盟连线。明天的参加我们的讨论板块，有关于动态联盟的一些新的展现在明天。那么明天我们谈的是关于人权的问题。我有幸参加这次动态联盟的昨天的讨论小组讨论，我现在非常的感动他们所做的一些工作。在这个代表已经在 Zoom 上会跟我们连线。那么这个动态联盟是如何保障儿童权益在网络当中？我也想刚才说一下最新的一些法律法规。非常高兴我能在这里发现，我是在柏林跟大家连线，跟大家是同样的时区。我们的动态联盟今年改变了自己的名称。去年我们是关于动态联盟，是今年是改为互联网的这个儿童权益，已经改了一个名称。我们主要是关于人权、关于隐私、关于自由、言论自由和信息使用自由。我们想把这些事情都能够平衡来代表儿童的权益。在30年以前，儿童需要联合国指出需要特别的帮助，他们的法律受到了严重的威胁和侵害，需要特别的保护。我们知道儿童的权益也是人权权益，我们必须要保证儿童的权益在各世界的各个地区都能够保护。我们的工作已经有30多年一直在致力于这方面的工作。我应该说在这方面我们的动态联盟和各个政府机构和联合国的儿童权益保护机构，我们共同的推出一些新的标准，用什么方法来够理解儿童的权益是如何要保护的，而且是如何
参与，在网络治理当中保护儿童权益，用什么方法能够关心我们的儿童的一些利益关系，尤其是在新的政策制定和互联网治理，我们必须要知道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讨论议题，如何保证言论自由和保证儿童的权益、儿童的隐私，这也是下一个一个是用户的自由隐私，另一方面而且还有一个这些保护的问题，主要是儿童网络使用者的权益。在最近这段时间，在我们的一个成员当中做了一个调查，这个调查呢就发现有70%的通信者在参加这次调查当中确认了，首先重要的是保护儿童的权益，而并不是他们每一个人的隐私。我们认为不完全是这两个问题当中会有一些冲突和矛盾，这两个法令是可以综合考虑的。昨天我们动态联盟有一个板块的讨论，我们重点就是考虑如何能够在法律情况下状况下的最好的保护儿童的权益。我们考虑到尤其是第三条联合国的儿童权利，另外还有24条关于人权的保护，是关于欧盟的法令。最好的保护儿童的权益是应该是一个最主要的最基本的权益，这就是我方面的一个发言。我想或我会尽力的和听听其他的动态联盟会得出的结论，因为所有的动态联盟的小组都有很多的贡献。如果谈到这就是最主要的人权的在网络当中的使用，非常感谢。非常感谢你们工作的这个描述。那我们看到你们是在你们的联盟之内进行密切的合作，但是我们也看到了很多这个联盟动态，他们也采取了多方合作的这个方式，而且你们工作以非常好的结果，在这个电子环境保护孩子的权利，谢谢。那现在大家呢，请给我们描述第四项内容，就是支持技术合作，谢谢。那我们开始讨论这个电子合作之前，我想强调两件事儿。第一个是就是关于这个动态联盟就性别权利的联盟，这个是重要的。我们必须要在这个技术合作的每一个层次考虑到这个性别平等的这个问题。所以现在我想问这个联盟的代表，我们应该如何对待这个电子不平等和这个经济和社会不平等相关的关系？而且当然一个背景就是我们目前的这个疫情的这个危机，我们如何能够保证这些电子的政策在性别方面是有一个平衡？非常感谢我们的这个就性别的动态联盟，主要的工作就是让不同的性别的有一样的权利，尤其是在这个电子环境之内。所以我们觉得尤其是在这个电子环境之内这是非常重要的，因为这个环境在这个疫情的时候它的就通过了非常大的变化，所以说我们必须要更讲究女士的权利，因为他们经常是排除在外，所以我们要教他们一样的这些能力，而且我们也要在网络向他们提供
一样的安全水平，因为在很多地方，尤其是在这个电子的环境，我们看到这个女生的这个地位是比男生还要低，所以除了这个之外，我们要推广他们对教育、对一些医疗服务的使用。因为我们要记得，在有一些国家，这些服务，就是女生享受不到这些服务。我们要记得，在很多范围，这个性别之间的这个鸿沟是非常大的。所以我们如果我们要做什么新的政策呢，我们必须要好好考虑。不同性别的这个权利，当然在这个情况下，我们必须要采取一个多元化的态度，多方的方式，这些权利是非常重要的。当然在此同时，我们必须要考虑隐私的这个问题，但是这是另外一件事。谢谢。谢谢你的这个介绍。我们现在接下来要讨论下一个题目，是涉及到推广电子合作的这个动态联盟的代表。艾琳是我们青年联盟动态的代表，所以很可惜 Alan 他不跟我们在一起，但是在卡特维兹我们有这个动态联盟的另一个代表，所以我想你回答我这个问题。从你们所提出的这些文件，我们看到了你们的动态联盟他一直在执行很多活动，其中很多是涉及到包容，还有青年的这个的一些事情，所以我想问年轻人，他们如何能够促进这个技术合作？谢谢大家，我叫 Alan Zayas， 我很高兴我成功连接到你们的这个会议。我们在这个青年的动态联盟主要集中在推广这个电子的合作，而且我们积极参与这个电子政策相关的对话和讨论。我们在这次会议也举办了一个讨论会，它涉及到公司的社会责任和就是网络治理包容性，这些事情是我们比较讲究这些事情，因为在发展这个网络当中，我们必须要尊重这些最基本的价值，所以我们的目标就是说，网络它必须要是更包容，但是在同时，所有的各方的权利它必须要被遵守，所以我们想让这个网络变成一个非常遵守人权的一个地方。在波兰 IGF 的框架之内，我们也参加了青年峰会的举办，在这个峰会，很多年轻人一起见面，而且我们当时都谈到了非常多重要的题目，比如说我们如何能够扩展这个生态环境，我们如何能够加强电子的合作，我们还强调了这个 IGF 和青年人之间的这个关系应该有更多。过了几个星期，我们会发表我们的工作的一个报告，所以欢迎大家参考我们工作的情况。谢谢。非常感谢艾琳，我想鼓励大家都能够积极的去参与这个报告的阅读，这是最基本的
价值观，这是我们必须遵守的。 Olivia 和我们一起也在线，我想我们能够问他几个问题，这些问题呢是关于网络的独立性。我这有一个分歧的回应。第一个是整体的一个概念和具体的实施当中，关于如何你们这个动态小组，你们是怎么能够保证这个非常分歧的想法能够解决掉？非常高兴，这是一个非常困难的一个问题，最难的一个问题。我们的动态联盟，大家也就是听到的是关于互联网治理的最基本的价值观，这些价值观就是建立在这个基础上。我们也就是说关于的尤其是技术方面的问题，这些技术的一些问题是非常重要的。我们应该记住，我们说的是互联网的网络是由不同的网络组成的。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我们不可能有一个中央中心控制和中心管理，这些分散的一个网络的管理，在很大的程度上具体的使用者，最终的使用者，他们在使用这些网络，那这就是他们的独立性，他们的经常使用者或者是国内的团体，他们在有些方面能够控制整个网络，但是这个网络是有不同的层次、不同的维度。这是一个非常困难的管理的一个方法。那么在我们动态联盟当中，我们强调的是网络的独立是一个最主要的特点之一，价值之一。那么我们就不能够控制其中的内容是我们自己组成的内容，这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范围。那么网络的独立其实是一个非常高雅的一个名词，但是我们如果有一些新的法令法规来规定这些当地的运作的话，那么所有的法令法规都应该遵守网络的一些最基本的价值观，让他们能够综合的平衡的控制，而我们不能把它给窒息了，不能让网络的分割成小的大的，让他们之间不能够互相合作。我们不可能用更多的过滤器让他们不能够互相之间的流动，让所有的人都可以有效的使用互联网，能把这个新的技术使用尽大的它的潜力。刚才谈到了一部分的网络的分割，下面我们要说下一段我们的讨论，我们如何能够把所有的分割的项目能够综合组合起来。这些网络很多情况下都是分散的，我们如何能够公共的一致的在我们的动态联盟当中把它们结合起来。下面我们请 Jennifer 来说，下一个谁来发言。Thank you, Tatiana. I think it's a very good idea. 非常感谢你 Tatiana。我想这是一个确实是好的方法，我们把发言的权利交给孟加拉国的我们的一个中心。你们听见我们说话吗？我们可能听不太清楚，您可以再重复一遍吗？如果你再靠近一下扩音器会不会好一点？离话筒近一点可能会好一点。 Jennifer， 你听见我们的发言了吗？听清楚了吗？很可惜，
可能我们的联网有一些技术问题，那么印象并不是清晰的。那我们在孟加拉国并不是能很好的连线，那我们就请我们进入下一个议题。我们开始第二个板块，我们的讨论。我们非常感谢刚才的一些发言者谈到他们的动态联盟各个领域的一些工作。我现在想让我们再仔细看一下动态联盟用什么方法能够加紧增强互相之间的合作。下面在卡托维茨和我在一起的是魏明霍，联合国的社会和经济合作部门的官员，还有一位跟我在一起的 Jennifer Chen， 还有一位是Jason Manning， 是联合国技术办公室的一个负责人。下面我想请Marcus 给我们发言。我想现在不需要向大家介绍马尔库斯，现在你来发言。非常感谢 Jennifer。这个是对，我们跟 Yuta 和其他的同事在一起，在协调不同动态联盟的合作。我们在一起也发表了一个工作原则的报告。我们一直在考虑未来这个动态联盟的工作，它如何能够对我们的 IGF 发展做出一个贡献。鉴于这个秘书长所提出的几项新的倡议，我们如何能够使用他们的工作？目前我还没有你所问的问题的回答，但是我们要发表的这个报告，它会包括这所有的问题，它也会提及最好管理。动态联盟的合作，如何更好地协调动态联盟的工作。所以在这个报告你们会找到非常多信息，所以我鼓励大家参考这个报告。我们有两个版本，一个是全版本，一个是检索的版本，所以有可能大家会想要看这个简要的这个版本，因为这个全版本是50个页，所以有可能读得比较长，但是这个检索的我觉得谁都可以看。非常感谢。谢谢 Marcus。 现在我想请 Tatiana 给我们提供这个文件的一个连接，所以我鼓励大家参考这个文件。如果你们没有时间看这个更长的这个版本，那我鼓励你们看这个简要。Marcus 对这个报告的书写，他下了很多功夫，所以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值得看。现在我想问下一个问题。那我们这个卡托维兹在场的这个同事，那外面国先生，从你的角度来看，这些动态联盟他们如何能够加强这个国际合作？他们可以在这次发挥什么样的作用？非常感谢这个问题。我很高兴今天有参加这次的会议。我觉得听这个不同动态联盟的合作，给我很多启发。
这个也让我觉得非常非常惊讶，因为你们实在工作得非常努力。但是为了回答你的问题，我想说，这个秘书长的报告当中，我所说的是我们共同倡议的这个文件。那他那边有一个条款，这个条款它涉及到这个网络智力论坛，所以按照这个文件 ，IGF 的一个作用就是推广这个数字方面的创新。我觉得目前已经有非常多这个动态联盟，他们集中在那个目前的一个危机。但是再次我想强调，我们也需要记得其他的危机，比如说水的危机，或者食品的危机，或者那些网络安全的相关的事情，这些危机也是非常重要的。但是我不只是，并不是说我要采取一个悲观的态度，我实际上也可以说一些乐观的事情，因为我觉得我们最近的工作对那些可持续发展的目标达成也发挥了重要的作用，所以我觉得这些动态联盟的工作跟那些可持续发展的目标是比较相同的，它符合这些目标。那如果我们谈这个创新，那我只想简单的说，我觉得我们在这方面我们还有发展空间。我觉得我们应该更好的协调我们的行动，就是说我们把所有的点连在一起。我觉得我们不只是应该在这个联合国之内进行合作的，但是我觉得跟其他的机构应该有合作，比如说 UNDESA 或者其他的政府的一些机构，我们也应该进行密切的合作。那如果允许我还想说这个关于改革，我相信Marcus 所提到的，我们应该更努力的工作的，让我们的动态，让我们动态联盟的变成更有名，或者变成更知名。我们知道他们的工作是非常努力，但是我们在推广方面，我们应该有更好的工作，更好的推广我们动态联盟的工作。谢谢。现在我想邀请Jason 给我们发言。我知道秘书长办公室的数字技术办公室也是在积极的参与新技术的推广。我想听听您的今后的发展是怎么样考虑的。那么动态联盟如何能够使我们如何能推动我们的发展？那么我的奶奶是在西里西亚地区，对我来说我非常高兴我能在卡托维茨参加这次会议，我非常感谢大家和我们的联网在这么早跟我们一起联网，比方说在巴西，另外还在世界各个地，这是非常高兴，这是太棒了，我可以和大家在 Zoom 上面跟大家连线，我也高兴，也高兴大家在会场跟我们联系，我也非常高兴所有的动态联盟的成员，我也知道你们投入了非常多的努力在实施这些工作，我也是一开始想表示我的感谢，这些工作是这是志愿性质的工作，我也是再一次感谢你们的努力。那么现在回到 Jennifer 给我提出的问题，我想说确实是数字世界成为更加重要的一个所有国家联合国成员的一个重要议题。
在最近的一些几年当中，当我们在庆祝75周年的联合国成立的时候，也有一个论坛谈到了数字的数字空间的治理和管理，也谈到。也谈到数字合作的问题，有30多个国家成员国，那么当时他们的各个国家的代表都参与了这次会议，都参与了这次论坛，谈到了网络信任网络的人权尊重和网络空间的使用，动态空间的这些工作肯定能够更加获得更多的成果，但是我想我们应该不断考虑的是如何能够到核心的结果达到对的人，让这些对的人，尤其是做决定的人，他们能够负起责任来，在新技术的使用上，我想很快我们就能够推广我们的动态联盟所推出的一些结论。对我来说，我认为我们应该更经常的发送一些我们更新的报告，希望对我们希望我们这个数字管联合国的数字管理小组能够及时的知道当时发现的事情，而且把我们的一些报告的结果都能够给大家传播，同时在我们的和我们联合国以外这些结构合作的部门当中，可以在这些会谈当中在我们的技术管理处能够办公室能够经常的不断的定期的看一些你们的报告，给你们提供我们的帮助。大家知道在我们的办公室当中，我们有些同事是做一些人权的人权的工作，然后还有包容性，还有一些网络的连接，那么这些动态联盟的一些结果对我们来说是非常有用的，我们可以把这些我们的支持会更好的让动态联盟能继续工作。这是一个，这些报告都是一两页的非常简短的报告，这些都是非常好的一些报告，是谈到一些小的一些具体的题目，这将使我们能够很快的能阅读，而且很快的了解，把这些结果和我们的同事在其他的办公室机构能够分享。那么在下一次的峰会当中，我们可以谈到联合国秘书长提出的互联网的这个决议，这样我们就不用从零开始，我们就已经知道同时已经做了哪些工作，在人权方面，在隐私数据保护方面做出的工作，能够使得内容更加的一致性，保护年轻人的权益等等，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我想我们听到年轻人的一些心声，这样我们就知道这方面的我们的咨询是各个方面的，而且是全球性的，在我们各种情况下分享大家的很好的操作方法，让各个组织都能够代表他们的利益很好的表现出来。我也是非常感到惊讶，大家都做了这么多的工作，尤其联合国的一个很小的团组当中做了这么多工作，已感觉到你们在每个部门都会出现。我们也知道在全球的网络合约，我们想给你们所有的我们一些工作的结果，这些结果呢都会给一些联合国以外的结构也能够获得我们的报告，那么这些我们的成果呢会给大家分享。下面我想请 Titi 下一位发言人通过 Zoom 跟我们连线，他代表的是
各方面的咨询机构，叫做 MAG。那么你可以说一下你是怎么想的？动态联盟是能够在各个方面的合作，对我来说这是非常荣幸和大家分享，我的思想，互联网的合作是非常重要的一部分，尤其是对他们加强合作是非常重要的。在 MAG 当中，我们探讨非常的广泛的议题，尤其是在我们的工作小组当中，关于战略的发展、管理和互联网的治理。同时，我们准备了有好几个文件，在这方面给大家分享。我们认为，在我们这些结果，我们这些讨论结果都是非常重要的。我们还要强调是多么重要的网络合作。大家都在很遥远的各个地方，在网络当中工作，我们都集中在某一方面的合作，我们参加各种各样的 EGF 的论坛，但是我们具体的是某一方面的工作，具体的方面，这是一个非常广泛的一个模式。当然这也有一些事情可以改进，可以改正，比方说我们的可视性，我们是否动态联盟做了很多工作，但是应该还可以更加广泛的、明确的表现出来他们的一些结果，把他们的报告发表出来，让所有的国际各个机构都可以能够了解到，比方说各个网络，比方说 NLD， 它就是一个非常好的工具，可以向公众表放，向公共展示动态联盟最近都做了哪些工作成果。这种情况下，动态联盟的这些工作就可以能够影响更多的政策的制定和一些法令法规，那么这些影响是非常需要的，因为在这种情况下，动态联盟的这些积极的投入的工作，就能够在地区的项目啊、法令法规啊起到很多的作用，同时能够推广宣扬很多最基本的一个峰会的一些基本价值。我认为动态联盟有非常大的潜力，可以提供很多很多的新的价值，形成更好的网络世界。非常感谢 Jennifer， 你刚才说了很多的非常重要的事情。尤其是你所说的这个这些题目都是非常重要的，在场也有非常多这些其他动态联盟的代表，在看我们的这个对话，所以这个让我非常高兴。所以现在我们继续我们的对话，现在请Tatiana说几句话。谢谢Jennifer。那现在我们有下一个问题，请我们在场的这些动态联盟的代表回答。但是我也想表示，我在听这个 Jason 的回答的时候，我自己想了一个问题：你们是否能够决定一个最基本或者最重要的挑战，就是那些动态联盟所面临的那些挑战？我所说的就是准备未来的 IGF 峰会的工作当中的一些挑战，所以你们觉得最基本的这些挑战是什么？那我们从 Jason 开始。对，我觉得目前我们所面临的这个最基本的挑战就是如何能够更简单、更快参考你们工作的一个报告
或者结果。比如说我们有一个跨单位的这个发言自由的一个小组，所以在这个小组我们有一个一个报告，所以我们每次都是准备这样的简要或者报告，所以我觉得每个动态人们还应该随时就准备这样的简要或者报告，这样子我们可以同时参考很多动态人们工作结果。我听说过有些动态联盟他们也准备了一个他们所用的这些定义的一个定义表，所以这也是好的项目。那如果我们谈挑战，我觉得这就是一个挑战，因为动态联盟的一些基本工作的这些问题或者题目是应该是明确的，所以如果每个动态联盟可以准备这样的一个简要或者总结，那是一个非常我们非常需要的一件事情。谢谢 Jason， 我现在想请夏维发言，下一位。是现在我们也有关于我们的 Bangladesh 的一个中心的问题，所以过了一会儿我们想回答这个问题。现在我请 Mark 发言。谢谢 Tatiana， 大家好，我高兴能够跟大家在一起。那我觉得今天所做的这个工作是非常有成就的。我自己所参加的是一个比较新的动态联盟的，它是涉及到这个网络安全标准。我们一年前开始我们工作，实际上我们上次 IGF 的这个峰会的时候，我们就开始我们就成立了我们的这个小组。我已经在这个 chat， 在这个对话窗，我已经发表了一些关于我们动态联盟工作的一些信息。跟我们在一起也有我的同事，他也是这个动态联盟的代表。那如果我们谈什么挑战，那我可以说，在我们的这个工作，我们集中在这个讨论的一些最重要的结论或者意见，所以我完全赞同 Jason 所说的，我们所做的这个工作结果，他们必须要是明确和透明的，因为我们经常准备什么建议或者进行什么专业的讨论，但是这个决策者他们必须要有一个简单的工作报告或者工作简要。在此我也想强调，我们同事也需要一些沟通的通道，这样子有关人员他们可以使用我们工作的这些结果。当然我们是全年都工作的， IGF 当然他们只是每年举办一次，但是这个峰会之间，每年的峰会之间我们也努力的工作，所以这个要记得。现在联合国在考虑这个 IGF Plus 的这个项目，它就是这个IGF 峰会之间的这个周比如季节的什么会议等等。所以我所说的这个主张就是我们需要更好的通信通道。第二个问题就是这个资金，因为经常这个资金不够，造成我们工作过得不够好。比如说，如果我们想搭建什么交流平台，如果我们要雇佣什么专家，我们当然需要钱。所以，如果钱不够，那我们的工作不能过得那么顺利。因为我们要记得，一般来说，我们的专家他们都是可以说志愿者。
所以如果我们有足够的这个资金，那我们可以让这些专家是付费的为我们服务，这样子我们能够保证我们工作是严格在这些科学的框架之内进行。这样子我们的专家他们也可以给我们提供更多他们的时间。我明天也会讨论这个问题，因为明天我们要举办这我们团队的主要讨论会，而且周五我们也有一个交流的一个活动，所以我们也会继续研究这些问题。我觉得很多人觉得我们的我们所做的这个工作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它毕竟是涉及到微小和小型企业创新等等等，所以我觉得这个也涉及到可持续发展目标第九项，就是这个比较有较可靠的这个基础设施，所以这是非常重要的事情。而且我也想表示，我们一直必须要集中在企业家身上，因为他们是非常我们经济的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非常抱歉我说的那么多，但是我觉得这个是应该表示的，谢谢。哦，刚才知道奥利维亚已经开始要给我们发言了，现在我不可能让你们发言。现在呢，这个现场的一些朋友愿意发言，下面我请 Jennifer 来给我们发言。我想把孟加拉国的他们的发言给大家发表一下。这也是我们所有人都应该考虑的。我们所有人都知道，我们现在在一个非常困难的情况下，用什么？在这个情况下，我们如何能够保证能够包容的可能性，让大家靠用互联网？那么现在我们的一些危险的情况下，那么在这些情况下，大家有什么建议？有什么计划？我们可以在这次峰会当中探讨。其中有一部分我们已经谈到了，那么现在我们是否可以更加的一些整体的全体的一些方案？我不知道现场有没有话筒。我们现在有一位代表，是网络使用的一个动态联盟，非常高兴大家给我这个机会。我想祝福所有的动态联盟集团，我们应该说已经有20个动态联盟集团，我第一次在这个峰会上能够发言，不光是代表联合国教科文组织，而且也代表我们的我们的这个普遍使用互联网的动态联盟。我们已经有一年多的经验，我们有其他的同事的帮助，我们开始了和启动了第一个我们的倡议。这个倡议就是用新的现代的方法能够使用互联网，我们和各国家的政府、研究院、私企，还有社会团体、技术团体等等，他们都积极地支持我们的工作。我也说，我们的动态联盟有很多事情要做，而且能够研究出很好的建议和方案，非常好的一些操作实际方案。不仅仅是需要我们在一起会谈然后交流而达不到一些现实的有用的一些结果，而且我们希望是我们在把我们的语言变成行动，变成实际行动，这就是对我们的一个积极的挑战。对于联合国来说，在我们当中有UNDES 还有其他的一些机构，我们要实施一些全球的这个合约，使我们的工作能够有更加现实的一种可能性。有一个
我要提出的就是关于金融的支持，资金支持牵涉到发展中国家。当然，除了金融支持以外，我们还需要一些新的技术、新的潜力、新的培训、新的方法论。这些方法论是关于如何能够用量子技术和测试来测量我们的一些法令法规。这样就可以使我们的动态联盟更好的发展。我时间很少，我想再谈到一个问题，就是关于相关能够更新、提高、完善我们的合作。我们一共有20几个动态联盟，每一个动态联盟都有不同的研究的主题，但是我们的整个各个广泛的合作，这个不同的动态联盟可以共同合作。我们还应该有一个公共的平台，能够让这二十几个动态联盟能够在这个论坛上面，能够互相交换自己的结论、经验和这就是我们以后可能要面临的一个挑战。我们这些交流的经验必须是要及时的，我们不要关闭在我们自己的工作动态联盟小组当中。而且我也是倡议我的其他的动态联盟的小组的伙伴，使我们互相之间能够不断的积极的有动态的发展，确实我们能在我们周围起到很好的作用。非常感谢动态联盟对于总体的网络使用的积极和 NFE 合作。下面一位发言人是全面发展的媒体和新闻和媒体的一个动态小组。刚才所有很好的建议都已经提出来了，我们就想强调一下互联网治理的平衡和全面发展，尤其是能够使用这些现有的资源。我们代表的是全球的记者和新闻媒体工作人员，媒体新闻工作人员想把自己的工作做好，并不是能够把互联网的治理能够积极的参入。因此动态联盟的我们在我们这个工作小组当中，就希望能够把全球的新闻记者和媒体工作人员的身心给大家反映出来。我们不能保证每一个的心声都能够被听到，因此我想我们的动态联盟就是有非常重要的作用可以起到。重要的是我们能够在我们在这个信任方面可以互相的支持。明天会有一个论坛谈到真实，我们如何能把网络的内容、在线的内容更加的真实、更加的准确，增加公共的对我们的信任，对媒体和记者信任是非常重要的。这些问题是我们想关注的，比方说性别的平等，共同的有机会使用互联网，而且在网络资讯混乱的管理，我们如何进行管制。我想邀请大家都能够在加入我们的工作。我们会谈到新冠19对我们的工作产生了多大的影响。那么在媒体的工作受到新冠的多大的威胁，尤其是在技术方面受到的影响。那么我们的动态联盟就是主要是集中在这方面的工作。
下面还有其他人也提出了要发言，我们时间非常少，那么下面就请比较简短的建议和评论。我是从尼日利亚来的，我的名字叫巴巴甘纳，我是一个组织的代表，我是尼日利亚数字部的一个负责人。我想问的是，动态联盟他们做的是哪些工作，尤其是在尼日利亚，动态联盟是否和在每个国家或者地区有合作，比方说在尼日利亚我们也有国家的尼日利亚网络治理的一个论坛，我们如何能够和动态联盟进行合作？非常感谢你的提问。我也听到很多的问题，大家都说我们可以互相合作，我相信我们可以加深我们的合作。下面我们想请 Audrey Hoisen 给大家说一下各方面的专家咨询机构给大家合作。我想说的几点，动态联盟做的工作非常多。我自己编制了这个动态联盟的年度报告，所以说我自己都必须要看每个报告，而且这些必要的工作让我非常为你们骄傲，因为这个工作实在是非常努力的，所以我觉得这些动态联盟的工作应该是更做更多推广，但是很可惜这些动态联盟的资源不多，所以 IGF 的办公室的资源更多，他们可以帮我们推广这些动态联盟工作的一些结果。目前这个 IGF 办公室当然在支持动态联盟，但是我觉得我们还需要更大的支持，因为这些动态联盟的工作结论经常是非常有意思的，非常重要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应该是受到更普遍的推广。非常感谢，这是一个重要的事情，这是我们的这个联合国技术的大使，所以现在请塔蒂亚娜说几句话。对，我们今天还有一些人想发言，但是我们时间已经到这儿。所以我觉得我们现在还有一点点时间，我们给两个人发言，这是最终的一个总结。非常感谢塔蒂亚娜。我觉得现在已经没什么事情补充，因为安德烈他已经说了很多，所以我只想表示我完全赞同他所说的内容。我觉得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我们必须要完全发挥这个报告和简要的作用，因为我们要记得这些志愿者他们的工作虽然不是付费的，但是他们所工作的内容是跟他们的兴趣非常非常近，所以他们是非常努力，他们用非常多心，就是来编制这些报告，所以我觉得我们必须要以更大幅度推广这些报告和这些动态联盟工作的结果。除了这个之外，我也想
想补充，在很多这个网络智力的什么分会，我所说的是这个国家或者地区的分会，经常有这个志愿者参与，但是这些志愿者的数量越来越少，所以这对我们来说，这目前也是一个比较大的挑战。Mariana， 你还有时间说几句话？非常感谢，我很高兴我可以参加今天的这个会议。所以我只是简要描述我们可以做什么，就是作为这些动态联盟的代表，可以跟 IGF 在什么方式进行合作。所以我想重复那些今天已经谈到的那些内容。第一，我们需要更大的资金的支持，我们同时也需要更正式的动态联盟的报告的承认，因为经常我们的这些工作结果是比较让人不同意或者让人有什么意见，但是我觉得他们应该是正式发表或者正式承认。大家要记得这个联合国的治理网络治理的相关的这个工作是一个重要的领域，我们所有的人的眼睛现在就看往这个世界的南部，所以我们在这个世界南部的工作是要做的工作是非常多，所以我们都想记住在这个地区的一些问题。我觉得如果这些联合国的不同单位跟我们动态联盟进行密切的合作，我们的工作会有非常好的成就。最终我想感谢动态联盟的工作，你们的工作是非常好，谢谢大家。非常感谢这所有的发言，我已经知道我们要快要结束，现在只有最后一位人，就是康斯蒂娜·卡萨女士。我想提到三件事，第一个是可持续发展，第二个是我们必须要加强联合国和国际组织的合作，第三个我们必须要集中在我们工作的一些结果，而且我们必须要让他们以更大幅度影响我们地区、国家和全球。谢谢，谢谢。现在 Jennifer。那这里还有 Jason。我只想说，非常感谢所有的发言。如果我们谈这些资金的问题，那我觉得我们应该确定我们需要多少钱。如果我们可以谈得更详细，那有可能我们可以在这方面提供一些资金支持的建议。第二件事，我想说动态联盟他们所准备的这些结论已经是存在的，而且这是已经非常多知识，所以我觉得这个 IGF 办公室跟IGF 在一起，我们可以可以搭建一个大学记者和企业之间的这个合作平台。我们有可能可以考虑如何让那些动态联盟的报告更为普及，所以这些动态联盟的工作也可以包括一些培训、一些知识分享等等等，这样子我们可以启用新的能力。最终，外面郭先生，非常感谢 Jennifer，
我想强调，我们应该更积极让这个私营公司参加我们工作，尤其是那些科技巨头，那些公司应该更积极参与我们的这个工作，这样子我们的工作报告是工作结果是更好的。我也赞同 Jason 所说的这些动态联盟的一些新的能力，他们也可以由这些科学界或者记者界而使用。但是我觉得我们最缺乏的一点就是私营界的这新公司的参与。我觉得在这方面我们必须要下更多的功夫，尤其是跟这个 UNDES 和联合国的其他的单位工作之内，我们可以更好的摸索这个互联网的空间。非常感谢所有动态联盟的代表投入，不管是在线下还是线上。今天的讨论会到这儿，非常感谢所有的翻译和技术团队。我们最终我想表示，动态联盟他们会准备他们的工作的报告，而且请大家参加我们这次高峰会的其他会议，谢谢。